正在剪的是空调外机的铜管啊，我们现在给这个外机的铜管细管子六号的铜管细铜管先给它剪掉。铜管剪掉的目的呢，是从这个卧室然后到这个客厅，客厅还有这个地方还有一大节，你看就到这个地方，这个是预埋的空调管，我们需要给这个预埋的空调管从这个地方餐厅啊，然后再穿过这个房间从这里走的啊，地下埋的，给这个铜管给它整体给它到这个地方给它换掉。好嘞，现在我们继续给这个铜管给它剪掉。哟，这个铜管里还好多制冷剂制冷油，你看只往下滴，这个铜管还比较结实呢，剪了半天都剪不动，只能边剪边摇。这个铜管准备不要的，等一下换新的，随便怎么搅怎么弄啊。好嘞，现在铜管剪掉了，我们给这个铜管从阳台拿出来，然后给它送到客厅放在旁边啊，这个暂时不管，随便就哪里就行了啊，先放地上。好嘞，现在两根铜管都剪掉了，然后我们现在给屋里面的这个铜管给它拽出来，看看这是刚刚那个细毛细管，看看现在就抽掉了，给保温膜给它拿掉，然后给边上的毛刺给它钳子夹一夹啊。然后现在呢，我们给这个原来穿过的这个空调线给它剪掉啊，这个线都不要了，等一下换新的，原来是三线现在要换成四线。然后我们现在给这个粗的铜管看看能不能拽得出来，我的妈，这个粗铜管拉的还比较费劲，看看这个头已经进去了啊。不是你拉一根啊，然后我们现在在这边拉一根，拉一根给它搞出来了，给这个铜管给它拽出来。这个铜管塞在五零管里面，抽的时候还比较费劲，不过还好经过不停的努力啊，这个管子基本上抽的一大半了啊，我们再去干几次基本上就能抽出来了啊，现在越感觉越轻松，看看现在管子抽出来了啊，给自己点个赞。我们现在给这个五零管的边边角角给它清理一下。这个空调管我们平时是不做的，这是一个老客户找了某鸟三四波人来看了，都说这个空调管换不掉，然后我也来一看，给管子一抽，感觉里面的管子和外面的管子都可以动，感觉这个铜管应该就能换，然后就给这个订单接下来了，然后今天就准备给客户换。管子是抽出来了啊，然后我们给这个毛边再给它清理一下，因为等一下新管子要从这个地方过去，如果不清理会划破管子啊。然后我们现在给这个管子弄好了啊，然后我们给这个管子缠上这个空调的扎带给它捆好啊，看看一会就缠到门口了。这个管子是非常长的啊，有15米长，看看从厨房直接通到这个主卧房间，然后这个管子缠好了，我们现在给它盘起来，看看这个管子长不长，10多米，太长了。然后我们现在给这个管子这一头包好的头插到刚刚处理好的五零管里面，我扶着盘好的管子，师傅给这管子往里面塞。管子穿好了，我们到阳台看一看啊，管子多出来这么多，看看。然后我们现在给管子拉上来了啊，看看这边也多了，等一下给它预留一点，剩下的剪掉。然后这个是12的铜管，这是粗管子啊，我们先给它盘出来，你看看好长吧。然后看看这个粗管子现在也裹到这么多了啊，又裹到房间了，看看又裹这么长了啊。然后我们现在再给这个粗管子给它盘起来，然后我现在扶着这个盘起来的管子，师傅给空调的管头从五零管里面从里往外穿啊，看看还是很轻松的。我也不知道前面来好几个师傅说怎么穿不了，看看我们现在基本上都穿出去了啊，然后到阳台看一下，看看这个12的管子也塞出来这么多了啊，然后还短了，然后我们让师傅在里面再往外塞一点，要和
6毫米的管子铜管一样长啊，预留长一点，这个管子不能留太短，感觉还少了一点，再过来30公分还不够长，然后张师傅再塞，再搞，再搞一点差不多，再搞十几公分，再搞一点，再搞一点哦，再穿一点。好嘞，现在管子就穿到位了，剩下的就等装空调的师傅了啊，多的我们给它剪下来了啊，点个赞。这个旧铜管我们也带走了，拜拜。